川普才宣布当选不到一个礼拜的时间，你就看到整个世界真的开始骚动不安。我们看到一向非常谨慎保守的拜登，他居然做了一个非常重大的决定。他说：“现在我们不要把乌克兰卖的这个1700多亿，我们还没有给他的武器，现在赶快在我的任内，在我卸任70天内，赶快把这些武器全部交给乌克兰，而且交给乌克兰之后，本来对他线下的这个所谓的封印全部拿开。”所以就看到，现在俄乌双方可以说是进入最后疯狂的阶段，两边都已经打开火门锁，两边都用最致命的武器来对待对方。走，我们来讲，川普才宣布当选不到一个礼拜的时间嘞，对，这个社会已经开始什么骚动不安，骚动不安。跟他讲，拜登居然怎么讲？我们卖给了乌克兰的那1700亿，在我任内70几天里面，全部给我送到乌克兰，而且送到乌克兰之后就给乌克兰用，而且之前的封印全部打开，还有红色供应链快速的离开。对，现在俄乌的战争进入到最后的疯狂阶段。王姐，川普人都还没上任，他的这个疯狂呢，已经带动了全世界，大家都疯了，全部都俩公，而且大家有一点点有点过度的这个俩公的这个状态。为什么这样说？你看这几天来说最俩公的是谁？你看拜登。拜登在见这个川普的时候，他跟他说：“你不要，千万不要放弃乌克兰。”但是这个川普没有回答，理都不理他，理都不理他之后，你知道拜登马上就打电话：“我们现在还有55亿美金，约莫折合新台币1760亿美金给乌克兰的，赶快马上送到乌克兰去。”就在我任内之内，也就剩下70几天的时间，全部送出去，全部送出去。好，那你说只有拜登这么着急，这么俩公吗？没有，现在普丁跟泽连斯基两个都俩公了，你知道。普丁这几天讲下令用人肉战车往前推进啊！你看英国媒体说啊，现在每天死1500个人到2000人呢，照样这样子往前推进。你看已经打到这个样子。另外，泽连斯基这几天还说了一个更夸张，他说呢，如果美国啊你不援助我的话，我准备用核弹啊制造核弹攻击俄罗斯啊！所以双方大家都已经把过去你想都没想到的话都拿出来讲。乌克兰说要搞核弹了。对啊，大家都这样。好，那另外对中国来讲的话，当然更糟糕。为什么？因为这个川普当选48小时之内，所有的红色供应链全部都，还有台湾的供应链全部都响电话。对，响电话谁？苹果啦、Google 啦，什么都打电话说：“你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什么？准备让干啊！48小时之内，所有供应链赶快离开，全部都要离开。”那现在对中国来说最夸张一件事来了，这个美国众议院已经有议员提出来要废除所谓中国跟美国之间的最惠国待遇，等于是把美国跟中国的这个经济贸易条件呢打回到什么时候？打回到改革开放前的地步了。所以《商业周刊》的标题里面用了4个字，这样的中国制造会被连根拔起。对，所以你知道市场现在全世界都非常的不安，非常的疯狂的这个状态。但是我觉得这里面最，所以我们个人来想说，本来以为说川普当选那个骚动的应该是美国的本土，是他这个左右之间的一个冲突，他可能会有内战，那跟这个世界没有什么的关系。可是刚刚讲的俄乌就开始是第一个涟漪，是俄乌现在给我们吓坏了，因为他就讲说我就要把你强力压制，在强力压制我要结束这个战争，结束战争可能两边都不满意，两边都不满意的状况下，我要在最后阶段争取最好的结果，争取最好的结果的时候，你就看到俄罗斯现在全面的进攻，即使用人肉盾牌都在所不惜。是另外一方面。泽连斯基居然放话，对乌克兰以前是有核弹的，乌克兰现在还有核设施，乌克兰有能力对制造原子弹。没错，现在全世界打的最凶的就是出现在俄乌战场。他们最近有一个什么？他们乌克兰有一个叫龙式无人机。什么叫龙式无人机？它是无人机啊，它是会发出去的时候，它出去的时候，它会怎么喷火啊？就这个。对，它就喷火。对，它是用什么？它就直接用个无人机，然后喷火在什么地方？你要碉堡啦什么，它就给你喷火这样。已经打到这种程度了，它用这个火龙直接可以烧你底下是个壕沟。是这个壕沟，我的无人机直接冲向壕沟，然后我底下的喷火，是我就像一条火龙一样，然后这个壕沟里面的人。无可幸免，所以我说为什么俄罗斯死伤那么惨重？他们这种武器都拿出来，就直接这样烧一整条，把你整个壕沟完全烧光，烧光光，全部变成黑焦黑一片。所以你知道俄乌战场现在打到这种程度，你就知道到底是多惨烈。还有这种无人机，对，好，那他除了打，然后打的惨烈之后，还会烧起来，他也不管了，反正现在就是这样子，大家完全打到疯狂的程度。那最疯狂的当然是泽连斯基啦，泽连斯基说什么？听说他前一阵子跟北约在开会的时候就是这样，好了，你们不要让我这个进入北约的话，好，那没关系，我要造核子弹。但想说你真的还假？他有能力造核子弹？而且那人就说他可以，因为什么？因为过去本来在前苏联时代，乌克兰本来就有核子武器，而且乌克兰有这个核电厂，所以目前为止来说，约莫大概他们有7吨的布在他们手上，还有布？对，7吨的布，他们就说，按照过去乌克兰的这个经济实力跟这个设计能力，他说我们几个月就可以造出核弹。
那核弹是什么样的核弹？类似啊，在广岛上面爆炸这个 Little Boy 小男孩，他是啊，他约莫是他的十分之一的当量。但是你知道，如果真的丢到俄罗斯去，保杰你知道，这个对俄罗斯来说伤害多大？所以呢，现在连他要做这个核弹这个念头都出来，你就知道说大家到底是多么的疯狂的一个状态。你看，刚讲到的，现在看到了。川普才刚刚上任，整个世界开始骚动，骚动了以后，这个真的的正央当然在俄乌战争，他本来讲说俄乌战争要最短的时间里面赶快可以解除，可你解除难道就配合你美国的意思吗？那配合你美国的意思的话，那我俄罗斯怎么下台？我今天乌克兰怎么下台？所以现在都要在川普上台之前要找到自己最有利的位置。刚刚讲的，你现在都没有想到，这种燃烧弹，无人机的燃烧弹，现在在俄乌的战场上疯狂的展开了。宝莱哥现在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兴致了，我们讲了百无禁忌，为什么？因为当你看到说包括 Joe Biden 说最后1000多亿我们全部这个银弹都给他打下去，有多少用多少，所有军火都给他输出下去，你就知道我们讲最厉害的就来了。为什么刚才一直在讲这个无人机，宝莱哥你知道吗？因为无人机哦，跟一般的炸弹来讲，对于士兵的恫吓能耐是完全不一样的。今天爆炸，请问一下，你爆炸之后它是多久之后产生？1秒之后就结束了嘛？爆炸之后，那些场地豪华还可不可以用？可以啊，我没被炸到，我可以继续用啊。但你当今天我们讲这种龙式无人机燃烧弹，你刚看到什么吗？就像《魔戒》里面这种巨龙，直接在那边喷火。你想想看哦，当你被烧到的时候，宝林哥，你知道这温度有多高吗？我跟你讲，2500度。你知道2500度什么概念吗？太阳一半温度的概念，所以它烫死了。你不是烧完就没事哎，那壕沟整个都作废了，完全不能用，因为它光是散热，光是那个余温，而且你想想看，你士兵如果今天被烧到的话，那个痛苦是我们讲的。不可言喻耶，炸弹我1秒眼睛闭闭，我就直接转身投胎了。被那个烧到，我搞不好半身不遂，然后这个皮肤还继续焦黑。难怪美英国的情报单位讲，现在俄罗斯每天死伤的人数将近2000人。对，所以各位你知道，当这个无人机呢在这边大肆烧，而且你知道它烧的范围是什么？它是针对这些壕沟烧，而且烧它也不一定对着你人。为什么？反正我烧过去之后，我知道你内心会产生阴影，你再也不敢来这个壕沟，基本上都作废了。等于说，我是要干嘛？限制战场，持续输出嘛。因为今天爆炸它是1秒的事情，但我们这个都是干嘛？除了你限制走位之外，就是让你没有办法进到壕沟之外，我还可以让整个区域作废。你这对于我们这个，只要看到无人机之后，你心里会不会产生阴影？会。但是你们讲不只是这样子，除了我们讲说这个我们讲的无人机之外，最主要刚刚泽伦斯基他讲，保罗杰克你知道，他跟川普。但对，你知道核弹他是怎么讲的吗？他是说，你呢，要么给我们加入北约，要么呢就让我们生产核弹，因为过去我们乌克兰是有能力生产核弹，但是因为你限制我们嘛，限制我们导致说我们最后生产不出来。但我觉得如果这个情况之下，你如果不让我们加入北约，因为现在我们讲美国给的协定是说你要退出北约20年哦，他说好，那你既然这样嘛，让我们生产核弹，有核弹我们才能够捍卫自己嘛，否则我没有底气。把那个最可怕的是后面那一句，你知道川普怎么回答他吗？ Fair enough。所以你这样讲非常公平啊，对，所以代表说，我跟你讲，根本就没有说怎么叫他不要做嘛。对，他的意思说你这样子我也可以接受哦，对不对？因为我们现在的条件是说要你退出北约。对，那你想想看，如果这个情况下，那这不是更？那到底是和平还是会更乱了嘞？当然不会更乱啊！对于我们讲川普来讲是好事啊。为什么讲说好事？因为你如果今天乌克兰拥有核弹，对不对？那我是不是少解决一个麻烦？讲白了，今天是恐怖平衡啊！俄罗斯还敢随便越雷池一步吗？这个800英里的我们讲的安全区，两个折冲区，绝对大家都相安无事，对不对？但你有这个火龙的无人机，可是对俄罗斯来讲，他也不是吃素的。所以现在更可怕的是。两边互轰，对，为什么我们讲看这个画面就知道，真的是我们短兵相接。为什么？因为当乌克兰呢派出我们讲 N2 的这种坦克车冲到我们克斯克，就是说他们现在两边双边冲突，最冲突是从俄罗斯边界的前线。那你看，仔细看那个画面，我们从第一人称视角，你仔细看，坦克车开没有多久，保定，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马上冰冰冰冰，那个所谓的防守的攻势跟炮火，直接在面前这样炸下来。但最离奇的是什么？说两边对打了，对，直接互轰。你看，我一边轰，你轰我，我轰你，而且他有没有退？没有退，坦克车继续往前冲。最可怕的你知道什么？宝德哥，这台坦克车 N2， 我们讲布拉德这种步兵战车被轰两次，他两次遭受到俄罗斯俄军的直接打击哦。对，结果宝德哥最可怕的来了，他连退都不退，你打到我对不对？我现在看到的就是他的乌克兰的战车被打了两次，还往前走，还是继续攻击。对，宝德哥，你有没有看过拳击场上两个人有没有站在原地也不防守？你一拳我一拳，我靠你一拳，你靠我一拳，就是这个场景。他连续这个艾布拉德姆斯这个坦克车被轰炸到两次，他也不退。最后你看宝德哥他们完成了5-1哦。最后你看到说你他们汽车了吗？不是，为什么士兵都下来？因为到达目的地了。他们最主要目的地就是说，他要把这些士兵这一整个连的人，这一整个班的人推进到前线的壕沟战之后呢，定点放下。所以呢，完全他是突破了我们讲科斯克俄罗斯我们讲俄军的这个防线。他被炸到了。对，
而且他还在可以开哦，还往前跑。对，你不要误会哦，他被炸到，但是他没有坏哦。最可怕的场景你知道什么吗？他往前开的时候，然后整台车上面都是火，那都是火，他也是往前开，然后炮火还是持续在开，而且呢，他根本就不知道对方在哪里嘛。对，他现在整个我们讲四面八方都是敌人，他就只能对着我们讲树丛里面疯狂的开炮，那开炮到最后有效压制敌对方军火，所以现在根本没有什么停火，现在根本就杀红眼了。对，我讲性命不重要，因为对我们讲，因为科斯克这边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点，就是说对于乌克兰来讲，我一定要推进一寸，推进两寸，随便推进一英里，对我来讲都是未来谈判桌的首长。我们讲白了，川普小儿子跟我们讲，川普儿子跟我们讲了，说只剩38天啊，所以你看啊，他就是仔细的努力的，就是不管怎么样，我就是往前推进，打到最后一兵一卒，配合我们讲的所有美国的军援，就是要跟你战到底。现在俄乌的战况一下急速的升高，现在俄乌的战场上飞弹齐飞，两边都用最大的火力、最强的射程去攻击对方，因为拜登在他卸任之前没有想到弄了一个杀手锏，将这本来美国已经承诺卖给乌克兰的这些所谓的1700亿的这些军援费用，现在在拜登卸任之前，你一定要全部给我送到乌克兰的战场上。他不但把这些货品送到了乌克兰的战场，他甚至将他上面的捆龙锁全部的拿掉。过去你只要是美制的武器，你都有限制，你在射程上有限制，你在射击的距离上面有限制，但现在这些限制全部都拿开，你可以打到俄罗斯的本土，你可以打到它最远的距离。现在 ATACMS 海马斯火箭弹，甚至包括我们欧洲的暴风之翼，全部开放。开放之后，现在非常可怕的是，在整个俄罗斯境内里面，16%的土地面，包括莫斯科，都在整个暴风之翼，都在海马斯，都在 ATACMS 的射程范围内。当然，普丁非常火大，普丁说你们要这样搞是不是，你们要把搞成一个世界大战，现在也开始反击，现在也进行了一个最大规模的回击，等于说我用飞弹，我用无人机来炮轰基辅，炮轰整个乌克兰，现在搞到谁，搞到我们看到川普都非常紧张了，川普紧张到什么程度，他说哎，泽连斯基跟普丁赶快跟我谈吧，现在这个世界已经非常危险了，这个世界已经接近了第三次世界大战。我们看到本来以为说年老痴呆，认为说做事非常平稳的拜登，没有想到在卸任的时候弄了这一招，完全吹奏一直吹水，而吹奏一直吹水之后，整个乌克兰的状况真的会变得难以收拾吗？是哦，我们本来以为说，哎，拜登已经老人痴呆了，拜登已经没有行为能力了，可是搞了半天，哎，他卸任之前搞了两个杀手锏，哪两个杀手锏？第一个是把1700亿的军事预算马上给我送到了乌克兰，送到乌克兰以后，你上面捆龙锁全部打开，打开了以后，哎，现在 ATACMS 现在的这个海马斯火箭弹，现在的暴风之翼，它现在的射程，甚至你要攻击的范围，全部没有限制，没有限制了以后，让这个地方完全紧张起来，连川普都吓坏了。另外一个，他针对了中国，针对中国7纳米以下绝对不可以进去。对，本来想7纳米以下有什么了不起，你中芯不是可以做吗？没有想到竟然让中国科技的短板完全现形。而且我们都说川普是个疯子，对，但是现在有人吓到这个疯子了，这是谁呢？这是拜登总统。为什么拜登总统？你想说他现在比川普更疯？对，他吓到了川普。我怎么这样讲？你看这个时候这个时间点，哎，这个拜登都已经要卸了，对，但是他已经没有后顾之忧了。所以他现在怎么办？他现在打开非常多捆龙锁。第一个1760亿要给乌克兰的这个军援，赶快全部都给我送过去。第二件事，他就说呢，我原本有给乌克兰的 ATACMS 这种陆军的这个导弹系统呢，我开放让你使用。你要打到俄罗斯本土，我不管你了，你要打就打，多远就打多远，你要打到哪你就打到哪。这个可以打300多公里哦，这个如果你进入这个库斯克的话，这个是可以打到莫斯科附近的哦。好，那你看乌克，因为这个拜登这样做之后，你看英国跟法国也跟进。他说呢，我给你的这个暴风之影呢，我也让你打。哎，宝姐，这个暴风之影是560公里，所以这打进去的时候，哎，真的可以震动到莫斯科。哎，所以你这样下去之后，宝姐，那谁紧张啊？川普紧张了。川普紧张了。川普在他的 media 发了这个，你看，我特此呼吁，他用 Herbly 其实是有点紧张，我赶快，赶快 call 你们。他说我 call 了普丁跟泽伦斯基两个，跟我见面，因为要结束这个俄罗斯跟乌克兰之间可怕的战役。他说我们从来没有像现在为止如此接近第三次核世界大战，我们必须停止杀戮，并防止第三次世界大战。就是拜登这样一说之后，
连川普都害怕。他之前不是信心满满吗？不是讲说他只要上台，在他上台之前不要花24小时就可以解决俄乌战争吗？对，就你现在告诉我说，现在接近第三次核试验大战。对，所以也就算了，目前为止这个时候川普很担心第三次世界大战要爆发，赶快把他们叫过来，赶快跟我见面啊！赶快跟我见面，防止这个状况发生。好，那拜登下了另外一个他杀手锏什么？斩杀中国的 AI 发展，也就是说，他现在7纳米的 AI 晶片不能够给中国。中国的包括说 AI 的这个设计啦，包括电动车啦、无人机都受到很大的制约。所以你看，事实上现在拜登连下两个这个痛手来说，我们都没想到他要临走之前，居然连下这两招，打的俄罗斯跟中国歪歪叫的一个状况。而且中国之前是被吹牛说他的中兴已经可以做出7纳米，而且这个7纳米已经可以量产，而这个7纳米已经可以放在华为的手机上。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你禁运7纳米的话，中兴应该股价大涨。没有，中兴股价大涨，涨两天全部下跌，代表中兴完全被看破，他完全没有这个能力。而且现在美国不但是说我现在7纳米要把你禁止，现在14到20纳米，但8纳米也都可能禁止，等于说我对中国也是下了大杀招。对，好，那当然全世界现在最关心的是第三次世界大战会不会爆发啊？抱歉，那因为之前呢，普丁已经说了。普丁他曾经跟拜登说，如果你敢把这个 ATACMS 呢，让这个乌克兰可以打到我们本土的时候，这就是跟我们俄罗斯宣战。对，等同是我可能会把这个整个战事升高到核战争。就比如讲，你看，连他们俄罗斯的这个上议院的这个国际事务委员会都说，这是朝向第三次世界大战非常重要的一大步。所以你看，双方现在俄罗斯已经没有路可以走了，你真的逼我上梁山啊！所以他现在变成这样。不是，我等会就问了一个朋友说，难道拜登不怕吗？他说拜登有什么好怕？现在的烂摊子又不是他要收拾。对，好，那我跟你讲嘛 ，ATACMS 可以攻击350公里以上，那这个暴风之翼可以打到500到600公里以上，所以这两个武器对俄罗斯相当压力大。那你看泽连斯基反而他很开始有点那样，他说打击从来不是透过言语进行的，这些事情并没有正式宣布，但飞弹本身会说明一切，他们肯定会。飞弹本身会说明一切，他真的也有可能真的会试试看来打俄罗斯。泽连斯基现在没有不敢的。对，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现在战争真的往上提高了，这个可能性越来越高。好，那我们就讲，事实上刚才不是讲吗？川普阵营的人跳脚啊！川普的长子就说：“我们本来要结束这个军工复合体，就没想到你在我父亲要有创造世界和平的时候，拯救生命的时候，就没想到要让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他说：“该死的白叉！”他就要骂。另外一个川普的另外顾问就说：“在他离任之前，战争会升级。”你说拜登在他离任之前将俄乌的战争升级？对，好，那我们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样如果以这个目前为止的射程范围，这是乌克兰的本土在这边，好，本土在这边，好。那如果以这个300公里来说，大概可以射在这个范围之内，但如果能够射到500公里，就暴风之翼来说，你看莫斯科了，涵盖了莫斯科。那你只要我跟你讲，如果你只要推进到，譬如说我推进了几公里之后，300公里，其实 ATACMS 搞不好也可以打到莫斯科。对，所以等于是暴风之翼，还有这个 ATACMS 呢，接下来有一段时间都可以瞄准到莫斯科。那另外一个，你知道，光是这两颗飞弹，它所瞄准的这个射程范围里面来说话，大概有245个俄罗斯的军事基地都在瞄准的范围，而且俄罗斯在20%的领土都在这两颗飞弹的控制范围之内。所以你看，普丁现在，我觉得他真的是 talk more issue， 他也不知道该怎么解决这个状况。所以我们看到现在在乌战场上面，最恐怖的武器全部都弄出来了。我们上礼拜不是讲吗？他现在有一个巨龙无人机，这个无人机就是无人机上面，我后面还带着这个所谓的锁，这个锁看上面是有火药的，那个就是。那么我就整个等于说造成整个面上面的燃烧。是，现在不但是说我的巨龙无人机，对，我也开放了。是，我的远程飞弹我也开放了，还有我的无人机的这个所谓的极速弹，对，我也开放了。对，没错。是，目前为止来说话，这个美国给这个乌克兰有两款所谓的 ATACMS， 一种是极速飞弹，另外一种是爆炸弹头，另外两种这样的一个状况。好，什么叫极速飞弹？你看，这就是极速飞弹，它打过去的时候是整排这样，叭叭叭叭叭这样，它用这个 ATACMS 发弹。你说 ATACMS 可以打极速弹的，然后就装在上面的时候就这样打过去。另外一个是什么？它还有另外一个叫这个 M30A1 的这个卫星指导的火箭弹，你看打过去就是这样子。打过去就所有地方都完全是寸草不生。你说这个就是极速弹造成的结果？对，那就这样打过去，啪啪啪这样打，然后你看这车子最后就是这样一颗一颗。哇、wow ！这里面这就是这目前为止他给俄罗斯的这个武器里面啊，给乌克兰的武器里面，你要用就尽量用。所以你看，包括说之前你看就用这个用海马斯当这个载台，那就发射各式各样的装上各式各样的这个弹头这样打过去。所以你看，事实上目前为止，我很多包括这个乌克兰都希望说，这个 ATACMS 可以攻击俄罗斯本土，再加上说暴风之影飞弹，说这两个飞弹可以扭转目前为止的局势。你说现在这个弹头，对，
拜登全部开绿灯了。对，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接下来的俄罗斯来说，真的感觉到相当大压力。那拜登也太疯了吧！另外就是刚刚讲到的，拜登在最后阶段也有个大招，就是砍向了中国。砍向中国以后，七纳米全部，包括我们的台积电哦，七纳米你绝对不可以再卖到中国去，不能卖到中国去以后，连俄罗斯的媒体都讲。你现在的中国只剩下古老的晶片了。没错，是目前为止来说，拜登说七纳米以下的 AI 晶片不能够给台，不能给台积电生产嘛，等于是把这个中国的这个 AI 晶片完全封住了一个情形。那连俄罗斯都说了，你们只能够拿到一些古老的这个晶片，就这样，连中国遇到大麻烦。所以你看，连俄罗斯都这样说。好，那我们就讲，实际上原本呢，一开始封锁住这个台积电七纳米的时候，你看这是中芯国际的股价，它一路还往上冲哦，但这天往下掉，掉回到原点，也就是说，人家原本。希望说，可以国产化。对，但后来发现他说不可能国产，你做不出来，所以就没办法，所以股价又往下跌的一个状况。甚至连这个习近平的国师啊，这个过去这个中国人民大学的这个学者金灿荣，他又说什么？因为台积电配合这个美国的这个动作，所以他说现在看起来啊，台积电就是台独的本质是很清楚的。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现在他们开始在攻击台积电，说你怎么可以配合这个美国的政策啊？所以等于是打的这个让这个中国哇哇叫的一个状况。刚讲到这个打七，这个七纳米都有点打到了中国。他非常清楚确定，你现在完全没有办法七纳米的量产，你也没有办法这个商业化。而且现在不是只有七纳米，现在更传出来说，接下来14纳米，对，28纳米，是你现在不是说我现在晶片不给你了，因为那个中芯都可以做了。对，我要将生产14纳米、28纳米所有的原料、所有的材料。我也要进行限制，对，没错。那为什么对中国很伤吗？宝杰，那最新的消息是，这个川普已经决定什么，把特斯拉所有在美国的所有的你要自驾车的监管全部放宽，所以等于他未来要强力的发展 AI， 但是反过来他封住中国的 AI， 百度汽车啦或者阿里巴巴你要发展 AI， 我都给你封了死死的。那你更不用讲，你的 AI 晶片根本做不出来，然后加上。未来这个川普上台不是只有针对七纳米哦，搞不好他会更往上延伸到14纳米，或是更往上到28纳米的时候，那对中国的这个产业来说，可以说是真的是完全毁灭的一个状态。好，宇轩，我们常常讲 “say so lucky can combo check”， 本来以为说。当川普上任之后，川普最信誓旦旦讲说：“我只要上任，我只要24小时，我就可以解决俄乌战争，然后呢，这个世界就会太平。”就没有想到，在你讲说你要24小时解决这个整个俄乌战争，拜登做了一个什么事？拜登就把这个捆龙锁拿掉，捆龙锁拿掉以后，就给了泽连斯基最好的机会。泽连斯基当然，我能打多远就打多远，我能够打这个多强我就打多强。结果。两边情势瞬间升高，本来跟人家讲叫我雄惊无天良，但是无天良佫加一个人，就神经无正常。现在呢，我们讲乌俄战争，整个双边都已经杀到那，打刀都疯了。本来哥，你知道你现在看到的这是什么？交叉密布的，这是什么吗？不好意思，这是双方所射出来的飞弹以及无人机有来有往，天罗地网密布成这样子。现在打成这个样子，对，而且你以为只有乌克兰在打吗？没有，俄罗斯一样，无人机一天，宝杰哥派出了，他这一阵子已经派了140架，而且。我们都还没有计算说当中发射的火箭以及相关进程的飞弹已经完全的炸疯了。这位各位宝弟哥，这就是你看到的，你知道在哪里吗？这是在乌克兰境内，而且发射的是谁你知道吗？俄罗斯。他等于就是我也不是要打你军事设施，反正呢我现在手边有的所有的无人机我也炸， 我就打了。对，你刚刚看到的那个是婴儿床哦，民宅他也在炸，反正我能够发的，我范围所及里面，我全部都狂轰滥炸。为什么？因为我现在清仓大拍卖啦。我知道你现在拜登 Joe Biden 跟我讲说，你1000多亿即将要砸过来，对不对？你是用钱要砸在我脸上，而且你跟我讲说，你包括远程的这种导弹系统、飞弹系统，你都要开放了。那我俄罗斯跟你客气什么？我当然是跟你全面轰炸嘛。而且他炸的目标是什么？不是军事设施。是基础的能源设施，包括我们讲的基辅，包括敖德萨，包括第聂伯，包括我们讲的克罗这个缅丘克，全部，反正你只要跟能源以及相关的水力发电厂，我通通都轰炸。所以各位，你现在看到有没有看到水突然间冒出来，然后乒乒乓乓，乒乒乓，有没有看到？突然说哇，怎么炸了？对，为什么？因为它就是炸你的水力发电厂。所以现在呢，我们讲的，当然你以为乌克兰是吃素的吗？不是，乌克兰也确实有成功到拦截到。我先讲俄罗斯到底打多少来。第一个，俄罗斯倒了所谓的耗时的超音速飞弹、匕首飞弹啊，坎伊斯坎伯坎德尔弹道飞弹啊，总共零零总总，宝力哥，你看这张表，吓死人！这是什么？这是所有俄罗斯打出来的飞弹、无人机以及火箭，
就这么多，他全部把它露出来，这个是100多枚，对，他就这样。但是我们讲这两天打这么多，对，两天就打这么多。但是我们讲看一个画面，乌克兰也不是吃素的，为什么？他打了将近快要180枚，甚至到200枚，但是乌克兰拦下140枚，为什么他要拦下来？你看一个画面就知道，140枚，对，你看一个画面就知道了。你看那画面，你想说，哦，宇轩这画面怎么很像流星雨，你知道吗？他就咻咻咻咻就把那个，你看到没有？你看你不我不讲，你会以为是缩死哦。很像什么流星雨缩死那个影片哦，有没有？就他那个不断一直飞，一直飞，一直飞，一直往天空射下去。为什么？因为他们防空火力也一直在进行。所以我们讲的，连泽连斯基都讲说：“哎呀，感谢 F-16 啊，感谢我们的火力小组啊，电站设备。”因为我们都知道，乌克兰哦最擅长，它有一个叫做猎豹。那猎豹这是什么？防空机炮。再说它是一个我们讲移动式的类似战车这种，但是它对于这种无人机的防范以及这种短程的这种飞弹防范非常有用。宝德哥，你现在看到啊，这是我们讲的乌克兰一直在发，所以等于说你以为它是天空上一直来一直炸，是不是？也不是，我用交叉火网。对，所以我们才会看到刚才都会再看一次第一张这个，有没有看到？为什么会这么密布？等于就是我这边有没有从这个俄罗斯不断的这样打过来？但与此同时，我乌克兰我的防空火力也是不断的跟你轰炸嘛。但为什么现在你只要学过防御的都知道，在防御的时候，你如果有50机枪，你根本不知道你的这个敌人在哪里，大概就是彼此交叉，一边30度，一边30度。我跟你讲，我如果拿到机枪，我根本不用管，我就叭叭叭叭叭叭，我只要在空中形成火网，就这样。就像你现在看到的状况，对，宝德哥，你那个讲是勾炸勾炸，那代表是你还要手动去开那个机枪。现在不是，我刚才讲那个云豹猎豹系统，对不对？它是自动的 AI 的，它等于是有一个那个天线在那边嘛嘛一直转，对不对？然后只要有无人机飞过来，有导弹飞过来，它就叭叭叭叭叭叭，它自动巡航了嘛。的确是要人驾驶，但是拦截这个部分呢，它是有办法，所以你才会各位看到这画面。但我跟你讲，为什么俄罗斯那么两公？因为乌克兰也不是吃素的。我们刚才是不是讲到集速弹，对不对？宝德哥刚才没讲到的是什么？你知道吗？那个集速弹是火箭。火箭可怕在哪里？一个海马式系统总共可以发6个火箭，也就是我们刚才讲 N30A1 那个系统。但是这个6个火箭可怕在哪里呢？可怕在于说，它每一个火箭里面，宝德哥你知道吗？有18万颗乌珠，18万颗。所以你知道那打什么了吗？不是拿来打坦克。打人的，我的弹专门来打你这些人肉嘛，所以想想看哦，当那个集速弹，刚才看到它的画面，啵啵啵啵，你要炸下去，你想想看，你如果是人的话，不要讲车子，你人当场都血肉模糊了嘛，所以车子才会变成这样。而且你知道他们是拿来炸哪里吗？炸我们讲的红军村，也就是防守的。我知道你乌军一直在攻击我嘛，你有士兵想要奋勇杀前，宝德哥，你现在看到哦，这全部都是一格一格俄罗斯的士兵哦。他们在红军村附近哦，你看他刚躲到树丛里面，以为神不知鬼不觉，就马上就直接炸裂了。你想想看，刚刚是6、7个人进去哦，你看哦，一个有没有？现在外面炸，然后他们想说我们躲到树里面安全了，结果又再度被炸，而且不只是这样，根本就是修罗场。为什么？我们就讲库斯克这个地方，库斯克是不是我们讲北韩派了非常多的士兵去？对，我们就举一个画面，有一个北韩士兵，他就躲在那个树丛里面，一样以为神不知鬼不觉，结果没有想到一台无人机直接飞到他头顶上。宝德哥，那画面有够残忍，为什么知道吗？他是有一个伙伴已经脚先被炸伤了，然后他把那个人把他拖着哦，拖着，然后两个人就躲在树丛里面哦。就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那个无人机在上面看，就等你，等你去救人，然后一枚飞弹就这样，对，就这样从天而降，然后炸完之后，你看哦，旁边那个北韩士兵看到那画面，发抖了，你看他的手。他手一直抖，你看吓到完全不知道怎么办。因为你想想看，如果今天你躲在树丛里面，你根本不知道敌人在哪里，你抬头看全部都树叶，然后飞弹就不断的下来，不断的下来，不断的下来，然后你的他抖成这个样子，当然了，你就看着俄罗斯的大兵在你面前炸得血肉模糊。请问一下，你们能不害怕吗？那你知道，包括我们讲的暴风之影，包括我们讲的海马式增程型的 Attack， 只要增程型的导弹，它可以打到哪里？可以打到鄂莫斯科近郊，甚至你只要再往前一步，可以打到莫斯科本土。那请问，如果打到莫斯科本土的话，那会发生什么状况？那普丁就有条件、有理由说发动核武了。对，所以到时候一发不可收拾嘛。所以你现在就知道，当拜登透过这种军援的方式，甚至激励的方式，甚至说我们现在全方面解除，你乌克兰爱用子母弹，爱用远程攻击，爱打哪就打哪。那你想想看，你要是川普，你不会心慌吗？我承诺说大家，我会保证一个和平。结果现在乌克兰跟俄罗斯。开始这种血腥 party 都已经打到乱七八糟，所以各位你就知道，现在乌俄战争还没完。对，刚才讲的赛苏卢基、肯昆博切，没有想到拜登要走之前，突然大开杀戒。第一个，我1700亿的这个军援，赶快给我送到乌克兰。第二个就是乌克兰所有的捆龙锁全部都要拿掉，弄到什么程度？
弄到连川普都吓到了。对，你川普想要和平，我拜登呢就在最后下台之前给你来拉掉搅局。为什么？各位，你仔细看到这张图，你会发现这边有红色的一圈一圈一圈由里向外。宝德哥，你知道这是什么吗？什么？这是乌克兰呢，它的炮火所及的范围。这个是乌克兰，我们讲它的领土，然后这里讲是克里米亚。但你有没有仔细注意到，有一个不应该被圈到的点呢，在整个拜登大开杀戒之后呢，也被圈进去了。在哪里？就这边，莫斯科，就是莫斯科。哎、欸，开什么玩笑？普丁就在这边呢、欸，你怎么会说？因为我们刚才是不是讲到库尔斯克在这边，对不对？就你这个范围之内，刚好这个射程，事实上呢，配合我们讲，不管是海马斯系统，甚至有一个系统可以打更远，叫什么？暴风之影。就可以打到莫斯科，也就是现在你在这个战场上面已经有海马士，有这个 ATACM， 有这个暴风之焰。现在他们本来的射程都受到限制，而且他攻击范围不可以到俄罗斯的本土。没有想到现在拜登说，哎，你可以打到俄罗斯本土，你想怎么打就怎么打。首先你看到它这个分好几层，第一个这是什么？这是我们刚才讲到的火箭弹，也就是说火箭弹呢，我可以打到80公里的范围，所以整个乌克兰的边境是没有问题的。而 Attacker 呢 N57， 这是我们讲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它可以打到哪里？大概300左右。但不要忘了，这时候还有什么 AGN158， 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嘛，它可以再打的稍微更远一点。但最可怕的是暴风之影，暴风之影，暴风之影它有所谓的真诚型，来各位 Stone Shadow 在这边。就是由这个系统可以打到莫斯科，所以你说，哎，葛宇轩，暴风之影又不是美国他可以允许的，对不对？那欧洲的系统啊，对，就欧洲也跟进了。你以为只有拜登在疯吗？没有，欧洲也全部大家都疯了。来哦，你看哦，法国跟英国说，我现在呢看到拜登的意思，我也了解了，我也允许呢提供远程，也就是风暴之影。来，这东西呢，最整深层型达到500公里，我们现在也开放了，开放谁给使用？给乌克兰使用。所以宝德哥，你知道为什么他们最后要再做这个动作吗？他有他的战略目的，因为我们现在是不是讲库尔斯克这边，现在是我们讲的火力非常双边，竞争非常激烈，他是要确保说库尔斯克能够在谈判最终的时候也被留下来，所以我才提供这种可以震慑到俄罗斯本土以及他后援补给，包括我们他的油料库，包括他的弹药库。所以本来以为说今天乌克兰的军队孤军深入拿下了库尔斯克，你可能守不住，可是现在拜登要在最后的状况下让你守住库斯科。对，而且不只是拜登，各位你想想看，对于现在的北约来讲，最害怕的是什么？川普上任。川普上任之后呢，可能我们所有的经费都要由我们来支出，所以如果在乌俄战争最后的一个嫌隙，我们能够在谈判桌上留好的筹码，我们当然要 all in 嘛。他们是希望能够把乌克兰这个库斯科彻底的守住嘛。而且宝德哥，你不要讲说，哎呀，这只是讲射程而已，你知道那破坏力有多强吗？来，第一个，俄罗斯最英威好的SAM-300。萨姆400、300已经不够看，400当时就是这个 Attack， 你知道我们还没有讲风暴之影哦。来，宝德哥，你知道这个残骸，我们看到这个，这萨姆400，对，萨姆400，各位就你现在看到的，你说 Attack 完全可以把萨姆300、400摧毁殆尽。哎、欸，你看到、哦、这个是防空系统。就防空系统呢，被应该要防的东西打得我们讲落花流水，就跟破铜烂铁一样。因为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美国军援他们提供的我们讲的这个导弹啊。那你想想看哦，请问一下，俄罗斯本土会不会也有这种萨姆400？有嘛？因为萨姆400已经是他们最顶规的，我们讲接近顶规的这种防空系统啊。所以这个情况下，如果说连 Attacker 都拦不住，那请问内力？他们的国内都开放轰炸的话，那请问一下，他们能挡得住吗？而且你不要讲这个更高阶的萨姆500也是，当时萨姆500一样啊，哎、欸，他号称说我们讲的防空系统，它的范围高达600公里，结果6亿美金的东西也一样，宝德哥，像你看到的被打成是破铜烂铁。所以想想看，当这个东西一开放之后，它会变成一个 game changer， 等于说乌俄战争的战况会全面进入更激烈的白热化。而且你接下来看的画面是不？他现在我刚刚讲的 attack， 就是说 ATACM 里面。它是可以放集束弹的，而这个集束弹是可以做一个面的攻击的。而你看到这个面的攻击里面，如果你今天一个步兵部队，我只要一枚的 ATACM 可以让整个步兵部队全部死亡。这分两个层次，第一个我们先看到这个沙滩，这个沙滩是什么？你想想看哦，这是一般的平民百姓。结果那个时候，当然了，他们说是意外，都在说被击毁了啦。但是各位，那时候你看哦，海面上啵啵啵啵啵啵啵，兵兵喵喵，兵兵喵喵，然后都集束弹，全部在跑。对，各位，这就是集束弹。这就是我们刚才讲到，而且集束弹有两种。Attackson 它本身就可以发展集束弹，但另外一个陆军导弹系统的集束弹之外，火箭弹也可以打集束弹。换言之，现在它不管是80公里的射程，或者是300公里的射程，它每一个都可以有集束弹功能。那你想想看，如果这落在房屋区，如果落在郊区，如果落在非军队，甚至是你后勤补给散装的区域，它可能没办法摧毁重大的我们讲的军事设施，但对你的人员伤亡绝对是毁灭性的破坏。所以我们刚才讲的，现在接下来就看。
整个乌克兰可不可能升高那个攻击态势？对，因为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因为乌克兰总统讲，他要打击的是俄罗斯有源源不绝的后勤一直来嘛。他现在你知道俄罗斯多惨吗？因为他人力上的需求是不是很严重，对不对？所以他变成说原本是15个人编排一组，现在改成3个。为什么？因为每次拍到前线去大规模伤亡，但你想想看哦，他现在是我们讲战场上大规模伤亡，每个月死伤1000多个人。但如果后续连他躲在后方的，比如说油料库。比如说他的弹药库，比如说他的能源，甚至我们讲莫斯科近郊，他是不是有一些电厂？那你想哦，最近都有一开始有一堆无人机往莫斯科几十架的撞。如果到时候乌克兰真的发起狠来，在最后关头37天的时候，如同我们刚才看到的，来他就把怎么打击掉？比如说把我们讲俄罗斯一些重要的能源设施给彻底摧毁殆尽的话，到时候不只是乌克兰现在国内是一片战火，连俄罗斯也没办法幸免。好，玉凤，刚才讲的现在。没有想到，因为拜登开始放，开始开绿灯了。开绿灯了以后呢，现在这个地方变成了全世界最紧张，等于火力最密集的地方了。对，像乌俄战争打到这里，已经把这个进度赶到最极致了。这个画面我们直接看进去，这个画面呢，就是俄罗斯直接无人机大规模的空袭乌克兰。乌克兰呢，它用防空炮火这种高速机炮，你看打成这个样子，就在奥德萨的地方。对，把暗夜打成白天啊！奥德萨这个地方面对这一种乌克兰面对俄罗斯的这种无人机的攻击，它就直接。疯狂的也扫射下来，大概扫射掉了5-600架的一个无人机。你可以看到说这个画面是非常的惊悚啊。其实这画面你看起来，你会觉得说天啊，怎么打成这个样子？其实你会知道说呢，它这种画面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它的这种高射炮火没有停过，因为无人机来了太多架了，所以就直接把它给打下去。那除了在奥德萨之外呢，他说其他的地方啊也都有把这战备给加强起来。过去我们来讲的话，其实泽伦斯是一直求爷爷告奶奶要 F-16 来，那 F-16 来到底有什么用呢？ F-16 来现在来说的话，它的效果非常的好。以前乌克兰还是什么，它还是这个苏式的武器哦，所以呢西方世界给了它的这些火箭弹药你加挂之后呢是没有办法展现它完全的火力的。这是 F-16 来之后呢就可以加挂 AIM-9 这红外线导引的短程飞弹，打下去之后呢有一个好处，反正你 F-16 飞过去之后呢，超视战你打出去之后呢，这 AIM-9 呢它自己有雷达，它自己会选标，所以呢打出去之后呢，这小尾蛇飞弹它自己去找在空中的目标，所以呢效果非常的好，短短的时间之内已经打掉了数10个俄罗斯他的空中目标了，所以他等于打完之后呢 ，F-16 就走了，数十飞行器了，对，数十飞行器打完之后，按出发射之后呢，射后不理，打完就离开之后呢，就让俄罗斯来讲的话，其实他的这些空中目标都损失非常这么多，对，军损非常多。可是呢，你看哦，现在来说的话，俄罗斯能够停吗？不能停，在整个。川普正式上任之前，你一定要把这个进度赶到最大。所以呢，他现在来讲的话，这个密密麻麻的都是什么？都是黄色上来看的话，都是无人机，都是俄罗斯来攻击无人机。所以呢，现在连续4天，不管是在奥德萨还是他们的基辅，全部都是疯狂的打击。打击下去的话，以前哦只会打军事目标，现在连那种电网设备也打下去。为什么？因为现在已经进入冬天了，两边都封了。对，两边都已经封了。如果你电网设备被破坏之后的话，你要想乌克兰他们，冬天来了，非常的冷呢，你无法发电怎么办？所以电网设备也打，然后呢，这些市区也打。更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它的火力发电厂连续的第8度遭到空袭，所以现在来讲的话，两边都已经打到不讲武德了。So， 川普跟普丁，两个人不是说得上话吗？两个人不是好朋友吗？怎么，今天普丁居然做了这件事情？对，把你老婆2000年左右这些香艳的照片。全部公布出来了，宝姐。事实上，在竞选的过程里面来说的话，这个川普都说啊，我跟这个普丁交情非常好，我有把握了，在我上任没多久就可以结束这个俄乌战争。那甚至呢，事实上前几天他们两个还出现了，然后感情好转哦。普丁不是赞美他是个男子汉，汉子，就两个还通了电话。那通了电话后，听说了这个川普有恐吓他了，所以呢，川普恐吓他，所以普丁气很难消。他特别强调，你不要忘了，对，我们在北约有驻军，而且驻非常多的部队。他说你不要再提升这个所谓战事哦，然后我们在欧洲有非常多驻军哦。这个普丁啊，孰能忍孰不可忍，他怎么办呢？他这几天就给你回应了。这回应是什么呢？他们在这个俄罗斯的国营电视台，就这个节目，他们有个60分钟的节目，60分钟是俄罗斯收视率最高的谈话性节目。就连这个男主持人跟女主持人就说：“我们庆祝这个川普当选。”庆祝川普当选。所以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下一任的美国的第一夫人的照片。
那这个第一夫人的照片是什么呢？就2000年的时候，他就说什么？他说梅兰妮尔的先生终于当选了，他也准备好了再度重返白宫。那我们来复习他2000年的容貌。这张照片是 GQ 杂志的封面，那然后就把他杂志弄出来了，就这个，对，弄出来。然后他很多照片其实都有一点尺度的问题，对，但是他们有非常香艳，对，那就把它弄出来。哎，宝姐。这未来的美国的第一夫人，你这样给他在俄罗斯国营电视台65分钟的节目里面，把他的照片弄出来给全俄罗斯人看，你就故意给川普难堪。当然是哎，全俄罗斯人收视率最高的节目，他公布这个照片，那这还要谈吗？哎，他就是故意这样做。然后你看这两个人，他们还在那边讲话。那这个还这个男主人就说，未来第一夫人躺在这个皮草上面，那只穿着内衣裤，然后躺在有美国国旗的这个蓝色地毯上面。这个编辑杂志书知道，这位模特儿的前途不可限量啊！哎，他们这样讲啊。然后这个女主躺在美国国徽的蓝色地毯上，然后这个女主持人还在那边笑，这样不然不憋笑，你就知道说，哎，他们是穷尽揶揄之能事，在揶揄梅兰妮亚。那你知道，事实上川普对梅兰妮亚是很尊重，就你想，哎，你居然搞这个飞机，所以呢。那尾声的时候还放什么？这个川普跟梅兰妮亚他们亲吻的照片，然后里面还他们放他们竞选的歌曲 YMCA， 然后又再放出更多梅兰妮亚的照片，所以他这摆明什么？摆明普丁没送啊？为什么？因为这个俄罗斯官媒，这还能谈吗？俄罗斯官媒绝对100%掌握在普丁的身上，他就故意这样给你羞辱，所以可见嘞，我跟你讲。这个川普想要在上台之前呢，搞定这个俄罗斯跟乌克兰这件事情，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容易啊。所以刚刚讲到的，本来我们看到的川普发下豪语，他在就职之前，他就要搞定了俄乌战争，他要搞定了中东战争，他要豪整以暇的全力来对付中国。可是没有想到，他出手的第一刀的第一个起身是，对，没有想到今天刚刚讲的乌克兰还有那个普丁，俄罗斯对都跟他反水了。乌克兰今天跟他讲说，哎，我们要发展核武，对，今天普丁。直接拿他老婆过去香艳照片来揶揄了。好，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局面呢？宝杰，因为很简单，因为虽然说川普都跟普丁就说，哎，我跟他私交很好，但是问题是他们有没办法解决的这个矛盾。你要注意川普有一件事情哦，他表面上跟你说的很好，譬如说他也都说习近平的好话，对，他也都说普丁的好话，可是他对他们两个是最狠的。表面上好像是跟你很好，但是其实是狠狠的。你说好话说尽，坏事做绝。普丁似乎是知道你这一点，为什么？因为事实上现在没有说你要这个俄乌结束战争。问题是，宝姐，我跟你讲，如果假设是乌克兰单方面的让步，俄罗斯没有让步的时候，你觉得这个川普会同意吗？不会，他也不希望这个样子，他是希望你们两边都退让。问题是打到现在为止，你怎么退？普丁有可能退让吗？他根本不可能退让。所以呢，是让这个川普有来软的一招，就是说我希望你退让。硬的是什么呢？他们已经拟好战略了。那拟好什么战略呢？就是未来的国安顾问主张什么？瓦尔兹主张说解除乌军的捆龙锁，也就是说你把乌军的捆龙锁全部解开之后，爱怎么打就怎么打，打到莫斯科去。你看你俄罗斯要不要投降？你俄罗斯要不要谈判？他就用这样的方法。就用最强烈的武器支持，默默的支持乌克兰，然后再让他打进去，这样就可以坐上谈判桌。所以拜登对乌克兰做的限制，他全部拿掉。对，然后第二招是什么？压低石油价格，就把石油跟天然气价格往下压。对，压低之后，俄罗斯经济崩溃之后，他也要来谈。所以其实他是合战两手，他已经有要对付俄罗斯的方法，当然他有对乌克兰的方法。所以普丁很清楚，你不是来这个弹劾的，对，你是来对付我的。对，好，那所以今天有个消息嘛，今天消息是什么？拜登不是马上就宣布说，他这个55亿的这个美金的东西，全部都赶快送到乌克兰。另外一个最有意思的消息，我觉得是这个消息，《泰晤士报》报道说，乌克兰准备要就弄核弹。哎，宝姐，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要和谈的时候呢，弄出一个乌克兰核弹？对，这个我跟你讲，这一定是美国同意的嘛。为什么美国同意的？因为你要逼乌克兰、俄罗斯坐上谈判桌，这就是一招啊。那为什么？因为这个报道里面来说的话，《泰晤士报》说这个是泽伦斯基到北约的时候去谈的嘛。对，北约时候是讲，就是说，哎，如果你不让我加入北约的话，我就要弄核弹嘛。北约没有反对啊，没有人反对啊。这个连这个川普听到这件事，他也没有反对，那什么意思？默许你做嘛。所以也就是说，假设他真的弄出核弹来，你觉得俄罗斯要坐上谈判桌？他一定要坐上谈判桌嘛。所以我再跟你讲。事实上，这些铺排在后面来说，你也可以发现说，事实上，
这个川普在后面做的这个动作，不是我们表面上看的那么的愁惨，他其实有一些方法，有一些策略，真的要逼着两方坐上谈判桌。但你说这个世界是非常混沌不安，这个社会没有这么轻轻松松，我一刀可以两断。对，刚刚讲到的。你现在川普想要借助这个东西，现在普丁开始就反弹了。普丁反弹的时候，我先丢了一个东西，你是你老婆的艳照，这个代表我们两个撕破脸。对，撕破脸之后，你要接下来怎么谈，这是一个大问题。还有，俄乌到这个现在，刚刚讲到的，拜登现在已经要求说，在他剩下七十几天的任内，将这个和台币1760亿的军务赶快全部都给我送到了乌克兰，而且送到乌克兰以后，你对他所有原来的军事限制我也全部打开，让你可以放手一搏。那你今天乌克兰放手一搏，那俄罗斯呢？俄罗斯当然也放手一搏，两边现在已经在俄乌战场上面进行最后的疯狂。没错，现在俄乌双方都拿出最重要的武器在互轰了。而且现在是怎么样呢？现在是乌克兰打俄罗斯的领土，然后俄罗斯打乌克兰领土。现在我们看一看画面上，在顿内兹克。顿涅茨克这边有非常多庞大的这个俄罗斯的这个装甲 步兵车来到这个地方。那你看这是什么？乌克兰把这个豹二坦克，德国的豹二坦克拿出来开枪了。你说现在在我们这个地方的，对，是豹二坦克，对，对向过来的，对，俄罗斯的这个坦克车，对，你可以看一台一台的俄罗斯坦克都被击毙。为什么？因为豹二坦克都出来了，你看他们就释出这个画面。整排整排的俄罗斯的装甲车，还有这个坦克车，全部都被我炮击，但甚至连跑了也都被我炮击。这告诉你什么？你看，我们连豹二坦克都出来了。因为我们要在前一段时间里面，因为我要珍惜这些战备，而且这是德国的一些要求，所以豹二坦克不会轻易使用，更不会把它丢到最前线去。对，结果现在在这个时刻，对，最前线的都是豹二坦克，而且豹二坦克你看非常厉害了。他十月份的时候，俄罗斯一共损失了695辆的这个车子，然后有103辆坦克被摧毁坏或是会缴获，也就是说，是让豹二出来之后，真的俄罗斯的装甲车开始被打好玩的一个状况，都不是对手。对，那除了，所以你刚刚看到我们刚刚的画面，就是两边是把坦克大对决，两个坦克大对决，你要豹二坦克。是一炮一炮一炮的，对，将对方整个打垮掉。对，他几台坦克车就会干掉你整个这个一整个排的一整个旅的这个坦克车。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乌克兰也用什么？用这个非常多的无人机。你看，这不他用无人机去轰炸什么？俄罗斯最先进的 T90M 的这个坦克车。另外，除了这个之外，你看他们还用什么？用无人机。你看这马上就无人机，这就 T90。对，无人机去防，你看无人机的视角，然后就直接打过去。对，这 T90 就被干掉了，好，就完全被干掉了，而且还打你最脆弱的这个部分。好，那除了这个 T90M 被攻击之外，你看就完全失控了。那这是什么？这是乌克兰的，俄罗斯军方已经看到乌克兰的无人机，他拿出这个干扰枪啊，要干扰你啊，就没有用。那最后他们这些人最后还是完全被挂掉了。所以刚才讲到这个就是无人机的视角，无人机的视角有没有被干扰？有被干扰。你看到画面其实已经不清楚了。是，可是还是精。准的面中目标了。那除了这个之外，你看还有什么？他们俄罗斯、乌克兰军方还用什么？你俄罗斯有无人机，对不对？那我用什么？我用无人机丢一个网子把你拦住。因为他们用这样的方式哦，你看无人机这样过来之后呢，那最后呢，这个丢出一个网子之后，丢网子，对，然后把你拦住你的这个无人机。你知道他们双方目前为止，你看有没有把他抓住？俄罗斯的无人机就被这样，他有网子枪，把他拉住之后，他这个无人机就往下掉。你看双方是这样，然后后来。无人机还抓什么？用这个类似的抓，在抓这个他们的俄罗斯的这个相关的军人，用这样来抓他们。你看人无人机抓人，你看抓人，他跑，追在后面，一直跑，对，追到后面的时候，然后当然这个人最后还是他还是被抓到，被干掉一个状况，他人都不放过。甚至俄罗斯还研发一个叫做这个隐蔽斗篷，这看起来真的好像你如果躲起来的话，就可以躲起来，就完全没有讯号，它也防止什么红外线就侦测到你。这就是隐形斗篷。但是没想到呢，没办法，这个无人机看到你了，它还是这样之后把你干掉一个状况。所以那一枪把它干掉了。对，那就是啊。乌克兰还拿出了什么？拿出了这个所谓用铝剂的这种无人机，就火龙无人机嘛。对。你看这用这个铝剂在下面，这烧起来温度多高？600多度600多度烧起来的话，你看整他就让他就看到什么？反正他只要看到俄罗斯的军人，他就不断的开火，然后不断用这个铝的这个喷火枪，不断的喷，那整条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壕沟里面被烧掉，然后房子也被烧掉，然后这个壕沟被烧到什么？一直在那边着火，600多度的温度在这里面一直不断的闷烧，对，所以呢，双方已经开始，你看这是壕沟里面，对啊。这个整个我的壕沟里面，我是有做工事的，我是有用木头把它架起来的，没错，全部都烧起来了。因为铝器可以600多度这样进去啊，你里面的钢铁什么都完全被烧到融化掉。那你看里面的这个士兵真的是苦不堪言，你就知道说双方已经杀到什么样的程度，里面都烧融了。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
乌克兰目前为止打到这个俄罗斯的这个库斯克这个地方嘛，他们进去，他们进去的时候，他们也看到一些画面，因为双方也是用坦克车在那边互攻。对，这是俄罗斯啊，俄罗斯现在要阻止你，因为乌克兰的武器是相当的先进的。那俄罗斯怎么阻止你？抱歉，他们用冲锋、人海战术，所以他们又开始死亡冲锋。这就是什么？他们都是拿这个所谓，包括说用坦克车、用装甲车载的人过去之后，就往前冲。反正你我知道你有火炮，但是不管了，我们继续往前冲。所以才说，在前一段时间里面，俄罗斯还有逼着北韩的军人两个都做这个死亡冲锋。对，在非常短的时间里面，对，死了40,000人。你看，同样这一条路，你看被打了着火了，他就把你推下去，反正没关系，我们继续再往前冲。你看俄罗斯已经打到这样的程度，那你想说就只有这台车没有？后来还有很多车一直来，他们一直重复的冲锋，对，就有点像我们之前在讲那个什么，这个日俄战争不是有203高地那个，对，那个就是一直上去死啊，用人海战术这样一直不断的这样打，怕，就是这样，你看都是同样路线、欸，我在上面，我的同胞着火了，我不去救我的同胞，还把我的同胞推下车继续往前冲，继续往前冲，你看，而且后来车，你看这条路上一直有车过来，一直被炸，你看一直就这一条路一直被炸，很多车。至少冲了十几台车一直过来，然后炸到最后，你看很多士兵呢就完全就被炸就跑掉了嘛。跑掉之后，你看最后的这个下场，这样整条路上都是这个坦克车的残骸，还有人尸骨的残骸，这么惨。那双方打到什么程度？打到什么程度？打到怎么样？目前为止，因为双方目前为止毫无节制嘛，所以我跟他讲，无人机现在出动的数量前所未见。你看乌克兰空军说，俄罗斯向这个乌克兰呢投放这个641架的无人机，这个平均每天超过91架，是在。这个川普当选之后，那呢乌克兰也是一样。乌克兰原本呢在10月1号到10月5号的时候，一共发了2286，更多。但是呢，他们当天在10月10号一天就来到了100多架，所以等于双方现在为止，以前平均一天64架，现在川普当选之后，已经一天来到145架，双方杀红眼。那杀红眼到什么程度呢？现在俄罗斯连这个好像出包的无人机都拿出来飞，因为最近一段时间呢，俄罗斯的无人机飞出去之后，原本要炸这个乌克兰，就没炸，居然飞到白俄罗斯，而且把白俄罗斯的东西炸掉。那甚至还有什么？俄罗斯的无人机还误炸别尔哥罗德很多地方。所以说，好的、坏的无人机都拿出来了，反正我就拿出来炸。所以你知道，事实上双方现在已经打到这个焦灼状态。因为什么？因为要登上谈判桌之前，绝对要获得最大的领土范围。好，宇轩。刚刚我们谈到，就是大家没有想到，现在川普当选了以后，他誓言说我要去做一个非常重要的大战略，就是我要去给说先处理了俄乌战争处理完了以后，我要专心对付中国。可是没想到，现在俄乌都大反弹，而且我们刚刚讲的俄罗斯居然普丁把梅兰妮亚的，就是川普最不想看到的状况，把他的艳照给公布出来，代表我没有跟你谈了。那没有跟你谈，那普丁到底在想什么？你说普丁现在退无可退。普丁现在面临的状况，他根本不想战争结束，因为战争结束的画面他不敢想象。宝莱哥，为什么普丁之所以如此气急败坏，而且呢，就连川普明明就说乌俄战争应该要赶快结束，你说这应该还是好事啊？宝莱哥，我跟你讲，因为普丁根本不知道怎么下台，他不知道这个战争如何结束，不知道怎么收拾了。因为这个战争一旦结束之后，面对到他的可能是国内全面性的崩坏以及自己的垮台。有这么严重吗？当然，我们就举俄罗斯里面的画面，你是看到哎呀，这乌俄战争打得如火如荼，对不对？我跟你讲，俄罗斯里面呢也在战争崩溃了。为什么？宝莱哥，这是最近在俄罗斯呢。便利商店那个画面，你看到这个穿着黑衣的男子，你知道他在干嘛吗？他在偷奶油。奶油，你很难想象，哎，奶油一块才几十块的东西，就偷成这样。没有哦，他偷个100克的奶油，对他来讲比捡到100克的金条来高兴，所以他马上呢，奶油在超商里面拿着跑了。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状况吗？不准走！马上战斗民族的性格发挥出来了。哎、欸，那个是女的耶。对，为什么呢？你知道吗？因为奶油现在是非常珍惜的战备物资，比黄金还要重要。马上跟大叔说：“你不准放开你手边的奶油，不准把这个奶油带出超商。”哎、欸，他看到他手上持的刀也没再怕的哦，直接就跟他直接打了起来，而且所有人一拥而上，就是要阻止他。因为理由很简单，宝杰哥，你知道奶油出了最大问题是什么吗？以前俄罗斯哦，我们讲了，奶油是他们的必须的民生物资，但是过去可以进口。大量的俄罗斯的奶油都仰赖进口，但是因为以前进口可以多少4万吨，宝德哥，你知道他们现在进口只剩下多少吨？多少？4000吨、哦。因为所有国家都抵制他嘛，变十分之一，就不让你给你吃这些东西嘛，什么奶油啊、面包啊，所有这些供应国全部都断裂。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呢，你知道吗？变成是只能用抢的，抢到超商后来都怕了。我们之前介绍过 L A 的超商都要上锁，对不对？各位，这边更离谱，来，不愧是战斗民族，宝德哥，你看啊，这是奶油的柜。
你有没有发现，第一个他已经锁在柜子里面，对不对？锁在柜子里面算了，奶油外面都有一个透明的塑胶壳，你有没有发现？你知道为什么要装透明的塑胶壳吗？为什么？把它锁住，然后里面装什么，你知道吗？铁碎片，你敢偷奶油，我让你的手全部都是流血，让你没办法去偷啊！因为你看啊，这是所有买奶油的人潮，各位全部都大排长龙，你就知道现在这个状况多严重。而且他现在物价翻腾，什么面包啊都涨30%、40%，反正你想得到的，吃的东西都贵得要死。牛奶、奶油、鸡蛋、面包都是两倍，而且我们知道他们很喜欢做什么，做所谓的炖锅、炖肉。你要炖锅，你要炖肉，你要干嘛？你要马铃薯，你要洋葱，这都是必备的。他现在的洋葱跟马铃薯都涨了70%，对，马铃薯涨70%，奶油涨30%，而且连蔬菜这种洋葱也涨20%，换之都贵得要死。因为现在普丁不敢去面对战后的状况是。他的死亡抚恤，他的死亡人数太多了，然后那死亡抚恤的金额非常恐怖，而且刚刚讲到的，现在俄罗斯人还愿意忍受这样东西，是因为我有死亡抚恤，我还有一个所谓的这个希望政府给我钱。哎，如果你今天战争结束了以后，这么多的钱，你普丁从哪筹啦？宝莱哥，首先呢，你要知道，普丁光是为了打仗，已经花了大把大把的银弹，将近快要10兆台币，打到现在为止哦，打了10兆了。对，我有讲白了，他整个战争国家 GDP 非常重，但最害怕的不是说持续打仗，因为打仗下去呢还没什么大不了，但最可怕的是什么？是抚恤金。抚恤很可怕吗？如果战争结束之后，我就要开始发放了。来，我跟各位举一个例子好了，他们现在呢，俄罗斯为了要奖励所有的士兵呢上战场，因为我们知道俄罗斯总兵力是150万嘛，对不对？但到目前为止，你知道俄罗斯伤亡多少吗？60万人，伤家亡已经60万人，但是不好意思哦，死的人也就是不幸丧生的人大概10万。那宝莱哥，他们光是丧生一个人，你知道给多少钱吗？抚恤金，我们讲15万美元，大概460万台币。所以你想想看，460万台币，他们有去计算过哦，俄罗斯人年轻壮年，从35岁工作到60岁，宝莱哥，你知道大概赚多少钱吗？多少钱？大概400万台币。所以换言之，他如果阵亡了。他得到的薪水，他的报酬竟然比他可能这辈子可以赚到的钱还来得更多啊！他们甚至俄罗斯现在有一个叫做死亡经济学，当然这是很不幸的悲剧。但是有些呢，遗孀或者是遗寡或者是什么家人呢，他们说反而是因为这样，俄罗斯的存款，他甚至是前所未有的多。宝莱哥，你知道他的存款呢？所有国民的存款比前年一年度打仗之前多了多少吗？150%，全部俄罗斯人都发大财了。真的，他就直接是你家有死亡的，有伤残的，都有抚恤的，这个钱是从抚恤来的。对，这证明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俄罗斯的，我们讲伤亡真的非常多。再第二件事情就是说，伤亡之后，国家为了要让战争能够延续下去，也给的非常多。但是我们讲了，你看、哦，像俄罗斯现在一个人哦，平均他们每个人作战的时候就可以拿多少钱，你知道吗？月薪7万。所以所有在前线，你看他们为什么那么敢冲？那不要命的，明明乌克兰无人机一直来，然后一直往前冲，然后咱还是坚决要往前冲，因为理由很简单，有钱可以赚。那我请问一下，俄罗斯当他财政，他都已经我们讲扒了3层皮，根本就生不出钱来的状况下，这些钱他要怎么吐得出来？而且现在可以看到，俄罗斯有一点这种山穷水尽的味道，是代表什么？他现在连炮，连那个什么，竟然要跟北韩，我本来想说，那北韩给的炮多厉害，没有。是他们已经要淘汰的古山大炮，宝莱哥，这超级大烂炮，好不好？根本就炮灰。来，各位，这是最近呢，在我们讲的，就是乌俄战场上出现的画面，这个就是北韩的 N1989 的这种炮型。宝莱哥，你知道为什么它叫1989吗？因为它是1989年生产出来的，都已经几十岁了，已经我们讲30几岁的大炮，而且这个炮你知道烂在哪里吗？我跟你讲哦，对比我们对比最快，乌克兰它现在用的是德国制的，叫做 PDH-2000这种自走炮，这种自走炮呢，它我们讲平均呢1分钟可以发10发，最快10秒钟可以发3发。好，那我跟你讲，这个北韩的大炮，你知道它1分钟可以发几发吗？宝莱哥，就2发。好，它只能发2发啊？不对，我说错了，是5分钟发2发，5分钟只能发2发，而且你知道最惨是什么吗？它的底盘是用那种俄国传统战车，就 T-54、T-62 那种，所以你知道人家是1分钟发10发，你5分钟发2发。对，而且你知道吗？它最惨的是，当我要开炮的时候，对不对？宝莱哥，你知道人在哪里吗？乌克兰是人躲在里面嘛，对不对？他不是，他人要站在上面，他就是探根跟我乱挂，所以根本就不要从无人机，光子弹就可以把它打下来了。你就知道这东西已经是非常非常烂，它只会通常不会移动。就放在边境里面的恫吓南韩，就是那种南北韩中介线的时候，他会放在那边吓人，而且一次放1000座。但你想想看，这种东西如果端到战场上，明明知道没什么作用，也没办法对俄军进行所谓的压制，但为什么还要摆？代表俄国真的弹尽粮绝。好，所以吴总刚刚看到的是，竟然俄罗斯的电视台，它的这个官媒收视率最高的60分钟，居然在晚上的黄金时段里面，将梅兰妮亚的艳照给公布出来。
你看到都吓一跳，而且你提到说这是普丁对川普非常强烈的挑衅。如果今天对川普这么强烈的挑衅，你还要去折冲俄乌，你还要俄乌去这个所谓的停火，还有可能吗？不，宝杰，这个现在这个川普到底是踩踢到铁板的没有了啊？因为全世界所有的重要领袖啊，每一个人都竭尽所能的去奉承川普。对。哦，现在每一个人听到川普，就第一个是很恐怖，对；第二个就是想尽办法去讨好他，就像我们一样，马上5000亿的军购名单就拿出来了，就讨好川普是大家的一致的行为了。对，啊，居然俄罗斯的电视台会把美国第一夫人的20年前的这种拍的做模特的这种裸体照，对，拿出来公开在他的官媒的电视台上把它播出来。这个是表达一个极端的恶意的羞辱的态度，啊，这个恶意跟羞辱这怪招嘛，对不对？因为这个，因为俄国人本身的文化水平是很高的，他当然知道这个结果会变成对，一定会刺激川普的这个愤怒嘛，这必然是。但这里面有好几个效果出来了，第一个他表达一个决心了，第二个他跟习近平有一个表忠。哎，他跟习近平看，你看我跟他，我就翻脸了嘛，对，对不对？所以这就是俄罗斯在今天为止对川普的回应，那是代表是不是代表结束了呢？到底是不是结束，还是开始？还没吗？还是开始？啊，我现在讲一个基本理论好了啦，战争的目的是什么？和平，是为了争取比较好的和平条件。对，所以他的目的是为了和平啊，所以这些都是。普丁在的战争的手法，这不同的战争嘛，他羞辱第一夫人也是战争啊。他目的是干什么？目的是谈判嘛，他要争取到比较好的和平的条件嘛。啊，你再过来看乌克兰怎么干的？对，乌克兰在英国的《泰晤士报》放风声，他要搞核子武器，搞核都是一样的事情啊，都在你要想想看，以美军的能力。跟他的情报能力，乌克兰有没有可能做核子武器这个事情？你认为美国人没有掌握吗？他早就知道了，怎么可能让你乌克兰去乱干一通嘛？绝对不可能脱离美军的这个掌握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那不可能发生的事情，由英国的这种第一大报《泰晤士报》公开的写出来，那什么意思？这是恐吓川普嘛？恐吓普丁，恐吓川普，恐吓川普，大家川普要钱嘛，这个是愤，就是求欢被拒，愤而行凶嘛，这不很简单，跟你要钱。所以泽伦斯基跟普丁都在跟他都在耍狠，互相都在耍狠。那耍狠的目的都为了一个目的，比较好的谈判条件而已嘛。所以要回到这个问题的根由来，根本来看是什么东西呢？这个是超理性的作为。非常理性，根本没有愤怒。你认为今天川普看到他老婆的照片在俄罗斯电台这个电视台播出来之后，他会火大吗？他也不会吗？他会派兵去打？不会，他不会嘛？这有什么关系？这个就是大家在演嘛。但是今天他告诉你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就是说这个谈判确实在密集的进行中。哦，表面上很紧张嘛？对，那表示什么？但这个是手段啊。对，目的是什么？接触跟谈判，换言之讲，普丁也好，泽连斯基也好，他们几方都在很密集的有代表在不断的在跟海湖庄园已经在谈了，都在谈嘛，就包括我们台湾碰到的问题一样嘛，台湾也在谈了，台湾也需要，不是人家来了嘛，对对，阿基里诺都来了，对的，我们的这个前亚太司令，印太司令的这个印太司令的总是跑到台湾来推销他的军火了嘛？我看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我认为这件事情已经进入一个非常敏感的阶段。对，但是川普会不会很顺利的得逞，这个非常难讲，我们真的看不出所以然了、啊。但是有一个东西就是说，中国大陆是什么态度？中国大陆态度并没有在这边表现出来哦。对。但是我看了一篇报道，中国大陆在内部做一个重要的检讨。什么检讨呢？在上一次川普在用关税修理他的时候，那个就是一个逆全球化的开始。对。好，用简单讲，就反全球化的这个川普的一个
一个经济策略嘛，对不对？结果他们当时就非常后悔，没有利用川普在反全球化的时候，搞全球化，去搞全球化。所以这一次北京有准备，当你开始要给我用60%的罚款的时候，关税的罚款的时候，他准备跟全世界所有这些二流的国家或三流的国家，比较弱小的国家，开始做全球化的措施，开放中国内部市场给弱小国家。好，所以邱老师刚才讲的这个事情，就会让人家感觉到，本来我的起身炮是处理俄乌战争，可是看起来这个世界，包括美国国内跟国外，没有川普想的那么单纯。宝杰，我从一个比较不一样的角度分析给大家听哦。你看哦，梅兰妮亚这个几乎像裸照放在这个俄罗斯的国营电视台，你大家知道哦。川普跟梅兰妮亚是1998年认识，他们在一个纽约的派对认识，然后2006年结婚。他是川普第三任妻子，川普这个花心大萝卜，跟他结婚到现在超过20年。川普其实是很爱这个老婆。对。那今天你普丁这样去羞辱他的老婆，基本上来讲，这个川普一定是会勃然大怒。那你也知道说，梅兰妮亚其实不太喜欢曝光。对。那这样的话，他们两个夫妻失和，那是普丁害的哦。第一个哦，第二个哦，我要分析啊，其实普丁是那个斯拉夫民族。斯拉夫民族以前我们在美国在混的时候都知道最大男人主义的，那基本上来讲我讲一个法律就好，在几年前在俄罗斯，如果说先生对太太家暴的话，只要先生是不要把对方打到住院而且初犯，那么他就不会被关2年，他只要罚款罚5000到3万卢那个卢布，大概375英镑，或顶多关15天。所以你就知道说，其实女性，而且更好笑是，有些那个罚款还是先生跟老婆共同的账户，一扣被打的人，他钱还被扣到，老婆也被扣，对，没有错。所以你就知道说，其实那个对斯拉夫民族来讲，他们羞辱女性是非常有一套的。所以今天普丁的意思就是说，你美国总统了不起，你川普大帝很厉害，可是你不要忘了，你的女人、你的老婆是我们中东欧的人，是我普丁在管的。所以这是一种象征性极大的羞辱。对于一个也是大男人主义的川普来讲，他当然受不了。哦、所以我就讲，我说这个普丁他很懂这个。还有另外一个，普丁大家记不记得，普丁在竞选的时候，他曾经公开说，我支持贺锦丽入主白宫。那时候川普更好笑，他出席一个活动，他就说，你这个到底是在挺贺锦丽，你在羞辱他，还是在挺他、哦？其实普丁很懂得调戏女孩子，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我相信川普现在心里是一定是很不爽的、哦。那我们讲到俄乌的这个部分，其实刚刚那个吴董也提到，就是说其实这两边。这个普丁也好哈，这泽连斯基也好，两个打的这不可开交，两个黑道打到这个水深火热，打到这个两个人都已经这个见血了哦。那你美国是一个警察，你介入，问题是两边买不买单？有可能两边不买单，因为今天对泽连斯基来讲，我们今天也讨论很多，就是他都开始在弄核武了嘛。对啊。那对于这个普丁来讲，普丁就是一定要想办法把他的那个男子气概，把那个战斗民族把他打到赢为止嘛。不然他退无可退了。对，那你今天川普进来，你说啊，两个各退一步，到最后。我想两个黑道，就是警察，你走开，干脆我们两个自己干到死为止。所以对川普来讲，川普可能现在就是想办法让两边得到他们要的。到时候有没有可能警察下来开始两个黑道一个一个打，对不对？打到两个自己打，对，变成说公卿变世主，我认为是有可能的。所以我觉得现在川普的重点在于说，他没有错，他的声势很高。可是当他进到了厨房之后，他发现每一个地方都深水区。他要对付这些人，他对付的是 不管是这个美国的军力之外，包括这种象征性意义的东西，其实川普都要在面子上，在理智上，他都要拿到。好，所以瑞德，另外一个就讲到，现在中国也想在这个珠海战里面展现他的实力，还有我们一个什么退役的这个少校在那边哭得稀里哗啦，说：“哎，中国真的很强。”可是弄了一些照片把我们给笑死了。他去这个所谓的清理飞机，清理飞机居然用拖把。宝杰，你知道？那么洗车的时候，如果你真的爱这辆车子，你不可以用矿泉水洗，为什么？因为矿泉水是硬水，所以不可以拿来洗车。我们要用软水洗，用硬水洗的结果。这是珠海展。对，用硬水洗的结果就容易腐蚀，就容易生锈。你知道他在歼那个他的歼十 C 这个还不错的这个战机上面，他用个拖把这么拖，对不对？你知道他穿球鞋，用拖把拖，拖了以后呢，他还倒了矿泉水在飞机的表面呢。刚刚才讲矿泉水是硬水，是不连车子都不能洗，
请问车子不能洗，可以来洗歼十西战机吗？当然不行啊、哦！当然不行嘛！哎、欸，歼十西战机，你如果这个是单纯的那个纸的木头的那个模型啊，我就没有什么意见。如果这是真的歼十西的这个战机，而且在珠海航空展，哎、欸，这个是被人家拍下来的，是去看珠海航空展的时候，这些观众把它给用手机给拍下来说，怎么会有个人穿个球鞋，拿个拖把，还有撒矿泉水在那边洗歼十西？哎、欸，瑞仔，你曾经讲过说，洗战机是一个学问，洗战机要有专门的毛巾，要有专门的人员训练，没有错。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战斗机它容易腐蚀，所以呢，它每隔段时间就必须要去保养嘛。以美军为例好了，美军要洗 F-16， 最早的时候也是用人工洗哦，但后来就引进机器人的这个什么，等于说洗机机呀，专门用在洗飞机。那洗一次哦，时间蛮长的，大概快要接近一个小时左右。这是十年前的时候，哎、欸，你洗飞机是这样洗的，你是要有专门的人员，你要有专门的某部。结果现在居然可以站在战机上面用拖把。你没有发现他们所有洗的人都必须要穿着相关的服装等等啊？那么因为呢，不可以让战机上面有一颗小碎石。小碎石一个不小心一刮痕，你的战机的这个表面呢就容易受伤嘛，所以必须要现在全部改用机器人，用机器人，用机器人，对，没有错，用机器人。首先我问你啊，可以用拖把洗吗？一个美军是用机器人去洗，然后呢，你那个歼十西你是用人工去洗，可以这样子洗吗？这样洗出来的结果对你的战斗机当然会造成它的伤害嘛。除此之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个都是人家拍到在珠海的航空展的时候拍到的。除了这个拖把之外，还有人拍到他的装机翼的这些相关的过程啊，竟然是好几个民工，看起来像民工啊，他们用人工的方式组装的，对，来装组装这个相关的，来组装这个相关的，还敲来敲去。请问这是应该的吗？不行吗？不是，这当然不应该嘛，不可以有这样行为。我再强调一遍。如果这个原型机只是单纯的这个模型，它是不可以飞的，不是真的飞机，它只是用来展示，那我没有什么意见。如果它真的是一架战机的话，当然不可以嘛。那它的这个等于说这样的一个动作，让人家觉得不可思议嘛。另外有一个，我一开始看到的时候，我跟个人认为应该是 P 图啊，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是真的是太可怕了。为什么呢？轰六K 的门，轰六K 的机舱门，我个人一开始看到，我真的以为是 P 图啊。我个人认为是 P 图，为什么？它是个 U 型锁，是个 U 型锁锁住这个舱门的。锁摩托车的。我不管理由是什么，不管是什么样的战斗机、轰炸机、运输机，都不应该出现一个 U 型锁可以锁住这个舱门嘛。那么除此之外，这次不是出了这个等于说这个歼二十领军，然后歼三十五 A 第一次亮相之外。苏凯57号称全世界最棒的逆中战机、隐形战机，俄罗斯不是这次特别出来亮相吗？因为他要订单，他需要订单。好，有人就拍到，各位注意一下，有人拍到的，那么这个所谓的苏凯57战机下方，它的下方的那一块，你没有觉得哪里不对吗？你不是应该是密实的，因为是逆中战机嘛，它要完全密实的。那这个都是人家接近拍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以这样贴近拍啊。那拍到真的是拍到它下面哦、还有从它的整个机腹的下方，从机腹上拍下去，它不是完全的密实的。更可怕的是什么？各位要知道，所有包括 F-35 的、逆中 F-22 这些，都是用铆钉。飞机、战斗机，尤其是战斗机，要用铆钉。你没有发现它哪里不太对劲？它是用螺丝，它不是用铆钉，哎，差别在什么地方？螺丝安全吗？安全。差别在它是逆中战机，它既然是逆中战机，应该是用铆钉，怎么会用螺丝呢？用螺丝的也莫怪中国小粉红都讥笑说，苏凯57比不上歼二十，也比不上歼三十五，为什么？因为它到底有没有所谓的逆中功能啊？